大家好，之前咱们做了一期政治化的视频，有很多观众在下边留言补充了一些机场怎么预约轮椅的规则，还有一些流程，也有观众讲了一下自己的亲身经历。其实那个新闻我觉得本身不应该有什么争议，特别是对在国外生活的人来说，我觉得为这个身障人士提供出行便利是一个最基本的社会常识，就跟人要吃喝拉撒一个道理。特别是像机场这种重要的交通枢纽，我觉得就更应该有专门的资源来为那些需要的人提供服务。但是如果有人利用了这种社会对身障人士的同情心来占他们的便宜，通过钻各种的漏洞，还有一些欺诈的手段来侵占这些社会保障资源，我觉得这种行为其实已经不光是占身障人士的便宜了，也是占纳税人的便宜。不光会给社会保障系统造成问题和额外的负担，还会让那些本来需要帮助的人得不到应有的帮助。我觉得这个就比较缺德了。这两天呢，我也是看见 Twitter 上有很多人在吐槽，说这个机场里用轮椅的人也太多了吧，而且还有视频有真相。从视频里看，机场里有很多人坐在轮椅上排着大长队等着登机，场面非常的壮观。有人就吐槽说，怎么感觉这个机场里边需要轮椅的人比不需要轮椅的人还多呀？再加上视频里那些航班都是从印度飞美国的，所以其实视频里大部分在轮椅上的都是印度人。反正那个场面让人看了以后吧，都觉得可能是 AI 的。我第一反应也是，因为前一段不是有一个 AI 生成的视频都火得上新闻了吗？就是因为做得太逼真了，真假难辨。那视频好像就是一群兔子还是袋鼠在蹦床上蹦那个。反正我看了新闻以后，第一反应就是去查了一下，看看这个事儿到底是不是真的，是不是有人用 AI 生成视频来黑印度人。结果一查呢，还真不是，而且连 CNBC 的印度台自己都对这个事儿进行了报道。在视频里边轮椅上那些人呢，确实有一些是老年人，但是也有很多年轻人，而且你根本就看不出来那些人有明显的残疾。我估计如果一个轮椅别多了，就收20澳币的话，这帮人肯定直接就不残疾了，马上就能从轮椅上站起来自己上飞机。有一个怀孕的妈妈就说自己从新加坡飞印度的时候根本就找不到轮椅，因为全都被订出去了。然后还不光是没轮椅，这机场里连座都没有，只能站着，因为有非常多的人申请了轮椅服务，每个人呢都需要有2个工作人员陪同，所以他在候机的时候呢，那些座就被这些人都给占满了，他就只能一直站着，非常的难受。有工作人员就跟他说，很多人其实坐轮椅啊，不光是为了少走2步路，主要是为了可以享受很多优先服务，而且海关人员一般看见身障人士的话，问题也会比较少。我甚至还看见有印度人自己吐槽自己，说我们这些人最擅长和干的最有效率的事儿，就是毁了那些美好的东西、美好的制度。不过也有人说了，我觉得应该是出来洗地吧，就是说这个既然制度允许，那就可以用啊，这是机场规则的问题。你既然申请了以后能被批准，那这事儿就一点问题都没有。而且现在这些机场修的实在是太大了，从一进门到登机口要走很远，所以如果这种情况的话呢，预约个轮椅是一点问题都没有啊。而且也不能只允许这个身障人士用轮椅啊，像那种路太远实在走不动了的人应该也能用啊。如果谁对这个有意见的话呢，就应该直接去跟机场说，去跟机场抗议。我觉得虽然他这么洗地应该也没什么大毛病吧，行动不便或者有困难的人确实也有权利使用轮椅服务，但如果是诚心就为了想优先或者给自己省事儿的话，那我觉得就另当别论了。至少应该可以说是素质不高吧。你至于像视频里这帮人自己到底是什么情况的话，那只有他们自己心里知道了。有人就问了，说这个机场的工作人员为什么不管呀？或者说在这个申请这类服务的时候，是不是应该提供医疗证明之类的会更合理一点？这样的话就可以杜绝很大一部分这种服务被滥用的情况。其实这个我觉得也跟政治正确有关，因为你如果要索要医疗证明的话，那就很可能会被当成是歧视身障人士。所以其实很多国家的法规都有这么一条，这大概意思就是说，航空公司和机场必须为任何自称需要轮椅服务的乘客免费提供协助服务。所以这一条本来是为了保护身障人士的权益，现在大家也看到了，已经是被滥用了。我估计为了杜绝这种情况，很可能以后会对轮椅服务收费。如果真是收费的话，这个事儿就相当于是有人偷鸡摸狗钻空子，然后最后导致那些真的需要帮助的人吃瓜烂。而那帮钻空子的人唯一的损失啊，就是他们以后要跟正常旅客一样，靠自己的双腿直立行走了，就这么点损失。
其实非要较真儿的话，这个事儿其实不是新闻，因为很早以前就有人这么干了，只不过规模没这么大。说白了，当时还是要脸的人多，体面人比较多。但是现在那帮干这种事儿的人呢，就有点那种所到之处寸草不生的意思。就是以前薅羊毛多少还得给人留点，现在呢是必须得给人薅秃了，甚至薅秃了还不算完，恨不得连皮儿都得给你薅掉了，让你再也长不出毛来。早在12、13年那会儿，《纽约时报》就有记者发现了一种现象，尤其是在机场高峰的时候，有人就利用轮椅这种优先服务来快速通过长队，然后这帮人在被推上飞机以后，等他们下飞机的时候，那一个个就活蹦乱跳了。当时辛辛那提的机场经理就说，他们轮椅的需求量暴增，以前是1年有100个，现在每天就得有100个。如果是大中型机场的话呢，每天至少有2000个申请。这其中相当一部分其实都不是身障人士或者行动不便的那些旅客。他为什么能这么说呢？因为工作人员经常看见这些所谓行动不便的客人，这帮人下了飞机以后直接就跑着冲过去取行李，身手非常的灵活。虽然是知道有这种情况，但是这个工作人员也不能因为看见这人好像身体没事儿啊，然后就直接过去问，哎，你到底哪儿残了？如果真这么干的话，估计直接就得被投诉或者被告了。所以他们即使是知道呢，也不能管，非常的无奈，只能是私下调侃他们是轮椅黑帮。机场的工作人员还有机组人员对这种其实都见怪不怪了。有的飞行员看见轮椅乘客登机以后立刻行动自如，就开玩笑啊，说这个航班是耶稣航班，就是有那种神迹。你如果身体有残疾呢，只要坐这个航班，下飞机的时候你就跟正常人一样了。所以其实这种情况一直就有，只不过没人管。至于这个没人管的原因，其中一个就是刚才咱们说的这个政治正确，怕被人投诉或者被说是什么歧视之类的。至于另外一个原因呢，就是其实有的这个服务人员会收小费，所以这个拿人手短吃人嘴短，也就黑不提白不提了。这么干的人虽然哪个国家的人都有，但是轮椅黑帮这种情况最多的还是从印度飞其他各个国家的那些航班。经常有身障人士或者老年人抱怨坐这些航班的时候根本就订不到轮椅服务。CNBC 印度台今年就报道过，说印度航空每个月都要处理10万个轮椅服务的申请，尤其是从印度飞美国的航班，申请的数量最多，一架航班上经常会有100人左右需要轮椅服务。你想一架飞机才能坐多少人啊？那就基本相当于是30%、40%的乘客都需要轮椅。反正这要不然就是诈骗，要不然我只能说是他们这个国民身体素质堪忧吧。CNBC 认为导致这种情况的主要原因是因为这个服务是完全免费的，所以不用白不用。另外就是印度人口老龄化非常严重，很多人的子女都在美国或者其他国家读书生活，所以他们探亲的时候很多都是自己的孩子给订的机票。为了给父母和自己省事儿吧，我觉得他们订票的时候可能直接就选了轮椅服务。印度机场的工作人员就发现，1半以上的轮椅乘客在这帮人过了安检、过了海关、到了登机口以后，一般他们就能自己走路了。这样导致的结果不但是很多真的需要服务的人订不到轮椅，而且因为这个工作人员需要帮助这些人取行李啊、过关之类的，所以这种需要轮椅服务的人一多呢，就会延长大家的登机和转机时间。更严重的话，如果导致航班延误，也会给机场的管理制造很大的麻烦。然后还有安全隐患，有业内人士就说了，说从这个安全角度考虑，一架飞机上的轮椅乘客的数量不应该超过机组人员的数量，不然的话，万一发生意外的话，会无法保障他们的安全。反正我看这个新闻的感觉就是低素质和规则漏洞造成了一个负负得负的恶性互动。我感觉这种出行方式可能在有些人看来是一种潮流，或者甚至说是一种路径依赖，就是我们坐飞机就应该这样，反正规则就这样。订票的时候默认就打勾，这个轮椅呢就应该先到先得，不是按需分配。所以他们这帮人根本就没觉得这么做会有什么不合适的，可能只有当他们自己家老人出门的时候真订不到轮椅了，他们这帮人才会出来骂两句，觉得这种行为是不对的。说到这儿，我觉得澳洲机场在这方面做的还行。首先就是机场的设计很合理，从哪儿到哪儿的距离都不会很远，所以走起来呢不会很费劲，排队什么的也比很多机场快，效率更高，所以也没有什么那种需要滥用轮椅服务的动力。而且澳洲机场会区分真正的身障人士和行动不便的人，如果真是身障人士的话，那轮椅服务确实是免费的。如果只是行动不便但是可以自己行走的话，那机场可以提供付费的那种电瓶车服务。
等于就是面向不同的人群有不同的服务。而且根据澳洲的民航法，工作人员是可以跟旅客确认他们自己的行动能力的。当然，这肯定不是那种过去直接问啊，你这是不是装的呀？不是这种，是可以跟旅客确认，万一要是遇到紧急情况的话，你可不可以自己移动到安全出口？就类似这种。这么一来，只要脸皮别是特别厚的那种，一般也就不好意思装了。而且说实话，如果要全程装，然后老有人不断的过来问你能不能自己走的话，我觉得这种也挺累的。再加上我还听说，如果这种情况被发现的话，倒不至于是拉黑名单吧，但是下次再申请服务的话，可能直接就被拒了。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澳洲没有小费文化，所以不会有拿人手短这种事儿。我猜澳洲机场对这个事儿比较谨慎的主要原因，可能还是因为这个人工实在是太高了啊！你不但得找人陪同，然后还得有什么各种升降机之类的服务帮助登机。就澳洲这人工水平，那机场也吃不消啊。最后一个我想说的是，如果想彻底解决问题的话，咱们还是得修改制度。你毕竟指望他们都变成圣人，肯定是不现实的。好，谢谢大家。